他知道有东西要吃了了，就一直在那边叫我了，在我拉我的脚底，你看，看，你看，闻到鱼肉味了是吗？嗯，喂，係咪？你聞到魚肉味咗？啊？嗯，來聞一下，哇，香不香啊？誰的食物啊？嗯，做寶貝的咯，做寶貝的食物，要吃營養餐，嗯。喂，你掉去哪里？来，去那边吃。来这边，来，对呀，这边，这边，你去哪里？慢慢喽，哇哦！偷整我啦，嗯？食嘢啦，八婆。